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老朱龙门阵，我是老朱。今天是2020年10月15号，星期四。喜欢我频道的朋友们，请别忘了订阅和点击小铃铛，因为您关注了我，订阅了我，你才能够在浩瀚的 YouTuber 的各种节目里很容易的找到我。我会和大家一起呢，我们分享一些时政要闻，并且对这些时政要闻做出一些剖析和解读。我还会经常披露一些鲜为人知的国内外的秘闻，所以朋友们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咱们今天呢，首先来看看一个国内的新闻。昨天上午，习近平带队参加了深圳市建市40周年的庆祝大会。我看了这个中央电视台的转播节目以后呢，我想我和朋友们一样，我们发现了几个有趣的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副总理刘鹤，当镜头指向他的时候，他眼睛闭着的，大概有7秒钟，好像睡着了。可能这个记者呢，可能发现这个问题以后，赶紧把镜头转开。那么我想刘鹤呢，可能是比较辛苦，因为他在习近平天天喋喋不休的那个什么人类命运共同体啊，什么世界面临大变局之类的这个老生常谈中，把这些话呢都当成催眠曲，所以不由自主的睡着了。第二个有趣的现象呢，是林郑月娥和他旁边的发改委的主任何立峰之间隔得很远，隔一张桌子的距离。那么为什么会隔这么远呢？后来我注意到有香港的媒体报道，因为周五林郑月娥接见了香港的管弦乐团，后来管弦乐团有人呢被证实得了新冠病毒，所以我想是不是在开大会这个时候这个何立峰怕被传染了，所以中间隔了一张桌子的距离。第三个就是他们台上的16个人没有一个人戴口罩，这就显得比较奇怪，而台下坐的人呢，全部都戴了口罩的。另外还有一个更劲爆的这么一个现象，就是习近平在讲话中10分钟之内，居然连续咳嗽了4次，咳的话都讲不下去了。所以这些摄影记者在他咳嗽的时候，赶紧把镜头转向下面的这些听众们。有人担心他是不是感染新冠病毒了。我觉得这种担心呢，也有一定的道理。因为你想这么重要的人物在这么重要的场所去讲话，如果他真的是感冒了或者扁桃体发炎了，那么他作为一个国家的医尊，那他身边的这些御医们肯定会采取临时的措施比如说给他吃点药喷点什么气雾剂起码能保证他在几个小时之内不会咳嗽。而且现在是个什么时期呢？现在是一个疫情的一个敏感期。继青岛疫情爆发以后，现在广东地区也有这个疫情的这种情况出现，所以他的咳嗽让许多人担忧，同时我也担忧。我不希望我们的习总书记得新冠病毒，因为我希望他带领共产党，因为他是总加速师，我希望他带领共产党员们在历史的这个倒车上面尽量加速，尽快的让共产党走向毁灭。我不知道朋友们是不是和我一样，会感觉到有个现象，就是很多国内的一些公知大 V 他们在国内呢，对政府呢提出严厉的批评，为老百姓说人话。但是他们到了这个西方世界以后呢，就反过来反美舔共。那么这是什么现象呢？造成这种现象的这个原因又是什么呢？我想朋友们和我一样，
也存在着许多的困惑。刚巧今天我在微信上看到一篇文章，我刚想把这篇文章下载下来，谁知道迅速的就被封掉了。所以可见这个中共对舆论的这种管控之严厉。还好呢，这篇文章我大概记住了内容，可惜作者是谁呢？我没有记住。那么现在呢，我就给大家分享一下这篇文章，看看我们从这篇文章当中，我们读后能不能产生一些共同的认识。这篇文章叫做《从乔木的现象说起》。这个乔木是谁呢？我先来介绍一下乔木这个人。乔木是陕西榆林的人，是国际政治传播学博士，原北京外国语大学的副教授，中国新闻奖、长江韬奋新闻奖的评委。这文章里边还提到一个人叫焦国标，焦国标呢曾经是北大新闻传播学院的副教授。这个文章说乔木此等人在国内也算是公知了，也曾经是忧国忧民，为老百姓说过人话，写过不少有良知的作品，也拥有许多的粉丝，也曾经遭到过当局的打压、免职、开除等等，赢得了粉丝们的同情和支持。后经多方关系呢，流落到了海外。他们都有个共同的特点，在墙内是极力反共，谩骂到了极致；到了墙外呢，反而拥护共产党，赞美到了极致。这个180度的大转弯呢，令许多海外的有识之士百思不得其解。我们不妨来看看这个乔木现象，深入剖析这种现象是如何产生的，其本质又是什么。第一个，我们得从人性和文化的角度来剖析乔木现象，因为他们有个共同的特点，都是出身比较卑微，来自于穷乡僻壤，后面经过自我的奋斗，成为了天之骄子。这个穷人乍富和小人得志，在中国的学而优则仕的文化的吹笑下，必将产生致命的抱负以致富，比谁都渴望出人头地。比如焦国标，他曾经写过一篇文章，叫做《讨伐中宣部》，大有语不惊人死不休。他将怀才不遇的中国式文人的贪婪和通病表现得淋漓尽致。他们总是为了一官半职而梦寐以求。儒家文化支配下的官场文化呢，祸害了中国的几千年，其阴魂至今还不散。中国的文人墨客心里边始终都有一个升官发财的梦想，渴望着衣锦还乡，光宗耀祖。无论是视金钱如粪土，自命清高，还是感叹难得糊涂，知足常乐，其实都是自欺欺人罢了。当乔木他们求之不得，开始官场失意，便开始为民间说人话。当时确实是为公知的形象而奋斗。由于中共容不下这些异议人士，于是乔木被贬到图书馆干了3年，而焦国标更惨，直接被北大给开除了。他们都为民请命付出了沉重的代价，也获取了底层许多粉丝的同情与支持。但是他们很快就发现，这些粉丝都是草民草根，太弱小，帮助不了他们建功立业，更影响不了暴政与恶政。于是他们想方设法来到了国外，来到了西方民主国家。到了国外，无论是在经济上、工作方面，还是人际生活方面，
都会产生巨大的落差。因为在国内啊，他们毕竟是生活在皇城天子脚下，而且都有体面的高等学府的工作，有令人羡慕的头衔，薪水也不错，可以说是过着养尊处优的生活。可到了海外以后呢，没有体面的工作了，收入也不稳定，在国内的头衔也换不来美金，更不可能有什么前赴后拥的时刻，他们这种失落感呢，不言而喻。尤其啊，他们这些人呢，都是擅长玩弄方块字，这种技能呢，在美国几乎找不到什么工作，因为海外的华人呢，都在拼命的打工，都在养家糊口，所以他们也无法融入美国的主流社会。对于乔木而言，更是英雄无用武之地了。海外的所谓民运，经过30年，至今也是偃旗息鼓，显然他们在海外也没有多少市场。方块字呢，很难变成钱。乔木他们惊讶地发现，原来在墙内如此渴望的言论自由，到了海外却一文不值。第二就是2个误判，他们既误判了共产党的本质，又误判了西方的民主。共产党的邪恶是在于它的制度，而不是某一个人。他追求实施的主义是违背人性，是违反人类社会进步规律的。历史呢，反复的已经证明，一部国际共运史就是世界人民的灾难，百年红祸，血泪斑斑。而乔木他们一方面被中共回光返照的现实砸得晕头转向，另一方面积极准备投名状，献计献策，显示自己的超级智慧，竭尽全力想争取一官半职。美国是民主自治社会，人与人之间的关系呢，不是统治者和被统治者之间的关系，这个才是民主国家的核心。乔木他们对西方民主国家一知半解，没有全面的理解民主社会的价值与意义，以及民主社会难免产生的副产品，比如低效率、重制衡、高浪费等等。过分的宽容与自由把人性之恶发挥，而导致了懒汉和无赖。因此种种，乔木他们几乎不约而同地发出一个感叹，就是民主的黄昏到了。乔木他们呢，是绝顶聪明之人，他们到了海外以后呢，很快给自己做了一个定位，这个定位就是黑美国，勇中共。因为他们确实知道，骂美国不像在中国骂中国政府一样会付出沉重的代价，反而会有许多意外的收益。但是拥美反共不仅不会产生任何的价值，而且会带来麻烦和损失。因此他们到处的黑美送共，只是期盼早日招安，想卖个好价钱而已。其实他们根本不可能回到什么北外啊、北大了，那简直就是自作多情。这个倒不是共产党人的无情，而是中共的制度设计的无情。他们不了解中共组织机构，说到底他们是背叛了中共的本质。而焦国标居然鼓吹中共执政1000年不变，他们认为共产主义必然会变本加厉，卷土重来，而西方民主必然会衰败。这些都是因为乔木他们误判了中共，又误判了美国的结果。乔木他们辜负了当初为自由而战的粉丝们，最终是左中右3派都不讨好，可谓聪明反被聪明误。所以咱们今后
擦亮眼睛，对那些国内来的这些公资、这些大 V， 他们在国内是反美的斗士，到了美国以后，他们是拥共的战士，所以我们要把他们看透，提高我们的警惕。好，朋友们，老朱龙门阵今天就和你聊到这里，希望从星期一到星期五我们准时相见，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和点击小铃铛。朋友们，再见。